本校幼稚園以太空為主題的親子運動日圓滿落下帷幕。活動依年級分設不同任務：K1 進行星際太空救援行動，K2 探索小小太空人星球探險之旅，K3 則擔任星際護航員探索星辰。幼兒們化身可愛的小小宇航員，帶着對宇宙的好奇，在賽場上勇敢闖關，快樂奔跑。每一張笑臉都像星星般閃亮。老師們看見父母牽着幼兒的手，並肩完成遊戲，一起向着目標努力。看着他們努力奔跑、認真合作的模樣，心裏滿是溫暖與感動。這場別具意義的星際探險，不只是簡單的運動遊戲，更是屬於幼兒和家長們溫馨的親子時光。這天不僅讓幼兒體驗運動的樂趣，更種下勇於接受挑戰的種子。願幼兒永遠保持這份純真與勇敢，在成長的浩瀚宇宙裏自在遨遊，閃閃發光。